最近呢，我在网上呢看，就是人家那个2个手擀的那个擀面杖，它是中间粗的2头细，用2个手擀的，我看擀的非常快。今儿咱们也想来一个，我找了这么一块木头哈，还有呢，我儿子呢是这个传统木工手艺的这个爱好者啊，他家里有这么一个机器，今天咱们自己就做一个。咱们开始干活了啊！穿上专业的衣服啊，戴上防护镜。丹尼斯，现在呢，丹尼斯呢就把这个机器呢给设置好了，一会儿我们就开始了啊，就开始这个就可以炫木头。看看这家里呢，因为是这个木工爱好者嘛，看家里呢存的是很多的这个木头啊，各种在这陈化呢，木工爱好者嘛，各种家具啊，各种这个老木头啊，从外头人家看的说这个不起眼的这种木头扔了都没人要的，当柴火的都扔到家里来了，其实是好木头。这木头啊，经过这个几年的陈化以后呢，它做出来的东西啊是很好的。这里头木头千奇百怪，各种各样都有，有树瘤子呀，有桉树木头啊，有这个兰花楹的木头啊，还有这个硬木啊，各种什么样的木头都有。这是一台车床，它就是说呢，它专门是用来车木头用的。咱们以前呢，可能有人在工厂工作过呢，他就是说呢，它可以车金属的啊，这是专门这个车木头用的。现在呢，咱们把这个木头的长度呢调整一下，越短越好啊，不是行，就这样。我们呢，大概呢就是这么长度，刚才看了，把这切掉多余的地方切掉了。现在呢，我们要把它上的机器呢，那你就得找到中心。这个有一个专业的工具，就是这个工具，它呢就正好呢在这靠画线呢，就把它能找出来，它这个中心点啊，我们用这个铅笔画一下。那么正好卡住了以后，我们画一道，然后我们再换一个位置，再画一道，我们再换一个位置。画一下，基本上的这个中心呢就出来了，就是这个地方就是中心。我们在这边呢再做一遍。现在我们在中心的位置呢，敲了一个眼儿，这样呢好这个再固定在这个机器上。好，基本上就夹紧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在这个擀面杖上做了记号，这是两边的最终的，就是我们要把它切下去，切下细了。这是中间，这边要鼓起来。现在呢，咱们就可以开始了。整个都是准备就绪，咱们开始把机器打开。现在是这个慢速啊，开始。丹尼，你说咱们怎么用什么工具开始啊？这样试一下，这个是斜的，没事啊，没事。现在呢速度比较慢，因为它呢现在还不圆，你看它有抖动嘛。我们现在粗粗的把它给先给它把表面呢给它。大家看一下，这速度快了以后呢，它这个沫子就小了，就细了。刚才呢，咱们开熟的时候呢，它这个转速比较低，所以它这个就是弄出来的这个沫子都比较粗，现在也比较细了。经过一段这个切割呢，这个刀具呢是要把它磨得锋利一下。那么从这个削的这个上头看呢，你看只削掉了这么一点，其实它是个转动的，这个刀具呢它就会慢了。
那么现在用的这个砂纸呢，这是粗的啊，一会儿还有中等的，还有细的，哎，对，咱们这个工具是很齐全的，哎，逐渐的这样呢，一步一步呢，把刀具呢就给它弄得非常的锋利，这样呢就是可以呢使我们车出的这个部件呢圆滑，而且呢这个工作效率也高，到时候呢便于打磨。现在这个大概这个样子就出来了啊，中间粗两边细，哎，基本上就是这么一个。那么这个木头这个机器呢，它不仅可以做这样的，还可以做这个手柄啊，做各种各样的工艺品啊，还有比如说是做一个碗啊，做一些盘子呀，都是这个木工爱好者的这个他们的喜好，他们的特技之长啊。他们呢还可以用这个，有的用这个特别好的，就是用树瘤子，哎，把那个树瘤子，因为它那个花纹特别好看，还有用那个木头的根部，那根部呢，因为它那个木茬都交错了，弄出了花纹特别好看。很多的意大利家具呢，它的那个表面的这个贴的呢，都是这个木根呢切出来的切片，然后呢贴到这个木头上头。所以意大利家具啊、法国家具啊，很多都是这样的啊。这个呢，在以后呢，我们可以给大家进行介绍。现在我们就到了这个打磨的阶段，打磨的阶段比较简单。哎，当我们拿这个砂纸，哎，如果觉得是被它给抓住了呢，或者给带进去，你赶紧撒手就行了。哎，这个倒是，这是个粗砂，现在给它打磨平了。这样的有的它那个车的那些纹路啊，就给弄下去了。现在就基本成型了，咱们把它就是表面打磨一下啊。哎，实际用的时候呢，咱们两手放这儿，哎，这不就是这样的动作吗？哎，咱们一会儿就和块面，咱们就现来一回，咱们来回包饺子，用这个擀的皮包饺子。擀面杖咱们是做好了，两头尖中间鼓，咱们现在试试啊，用两手擀，这跟我这原来的学的是不一样的，咱们头一回使哈，搁在这儿，两手摁住了，哎，一下，两下，三下。4下，马马虎虎啊，4下还赶出来了，真要有一个练习的时间。咱们今天呢，不管怎么样，咱们把擀面杖给做好了。哎，好，感谢各位朋友呢收看我们的节目，欢迎您订阅、点赞并留言啊，转发给你的朋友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